大家好，今天我要问大家一个严肃的问题，你会喝水吗？从古至今，人类喝水的方式一直在变，从河里的到井里的。进入现代社会，四通八达的地下管道和供水系统让喝水变得更便利。但喝自来水你放心吗？自来水出厂时是干净的，但是管道老旧与污水管交叉等造成的二次污染让自来水不再安全。目前中国没有一个城镇公开表示自来水可以直接饮用。不信任自来水，那就买水喝吧。桶装水喝起来很方便，看起来也很安全，注意仅仅是看起来哦。研究表明，桶装水开封后如果不加热，三天内必须喝完，不然细菌滋生的速度会超出你的想象。看来想喝到放心水还要想办法，只要装个净水器就可以把自来水变成直饮水，你造吗？在欧美，70%的家庭都使用净水器，但在中国这个数据只有2%。越来越多的中国人开始关注净水器，那么问题来了，净水技术哪家强？我们来深入挖掘一下吧。目前的净水器主要采用三类技术：膜技术、陶瓷滤芯技术和活性炭技术。膜技术和陶瓷技术最擅长去除水中杂质、重金属和细菌，但是它们视力不太好，会把水中有益于健康的矿物质和微量元素一起拦住。活性炭技术是净水界老大哥，可以吸附各种污染物杂质，而且它视力好，能够保留水中有益的矿物质。此外，相比膜技术，活性炭净水更加节约水。有人说，活性炭技术处理后的水中亚硝酸盐含量会略微增加，但其实水中真实的亚硝酸盐含量远低于世卫组织规定的每升一毫克，只占人体每天正常摄入总量的1%。所以前一阵儿有传言说，活性炭净水器过滤后的水喝多了会致癌。但是你知道我们每天吃的蔬菜、泡菜、香肠、腊肉里都含有亚硝酸盐吗？其实亚硝酸盐摄入只要不超标，对身体都是无害的，所以这种担心明显是多余的。这样看来，活性炭技术略胜一筹，但活性炭技术不能去除部分致病微生物，这怎么办？紫外线可是微生物的杀手，所以如果能选择同时具有活性炭和紫外线技术的净水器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？如果对于自己的选择还不放心，那么还有一招，就是看认证，获得权威认证的净水器用着更安心吧。举个例子， NSF 是公共卫生与安全领域最权威的国际认证机构之一，其制定的标准被指定为美国国家标准，他们对净水器的考察科学又全面。使用正确的净水器也要按时更换滤网哦。当然，如果你家的净水器带有滤网更新提醒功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现在你可以选出中意的净水器了吧。